白日何短短，百年苦已满。苍穹浩浩，万劫茫茫，太长不若天公见。大笑一千场，是万物连接。虽然第二天还是清晨，但心里就痒了，是苍白。光门子弟请休息，为国今日一役，江城阶下囚，值吗？值。唐人好吃，好喝，好生活。当然让人想念了。让我真觉得活得有意思，就是在长安城里再普通不过的几天。既然血脉已久，有知道他的对和错，就只有走到底。老干系，做一个不管不顾的登徒，什么也不怕。天父母，地载吾，天地生吾有应。不然绝力生天驱，不然民可由地多，焉能不贵父母躯？同坐王朝一丈色，这才是我的事。解决一切问题最好的方法就是活着。但这就是我们在这儿的意义，有了我们在边境遇敌，我免了长安的人，我们老家的人在家门口遇敌。若是早生或者晚生个吉祥。